当我们纪念八二三的时候，我们不要忘记八二三的精神。61年前了，我们的先人不分先来后到，也不分族群，大家一起历经了八二三的这个炮战跟试炼，我们共同守住了中华民国台湾。那这个没有当年的浴血奋战，就没有我们今天的自由民主。八二三的精神就是我们台澎金马是生命共同体，我们国人团结，国家一体，和平是需要国防的，那国际局势是瞬息万变，我们有决心也有信心来保护跟守护我们台湾的民主，我们台湾的自由与主权。那么同时我们也会对区域的和平稳定做出贡献。我相信每个人都是我们国军的后盾，那有了坚实的国防，让我们勇敢自信站在民主自由的最前线。当我们纪念八二三的时候，我们不要忘记八二三的精神，那我们要守护中华民国台湾，我们一步都不会退让。小三通是我担任陆委会主委的时代所开辟的一个两岸之间往来一个非常便利，而且呢对经常往来两岸的人来讲是一个成本比较低的交通方式那我们这从开始以来到现在已经累计了2000万人次那是一个很重要的双方往来的一个方式那我也希望大家可以共同更珍惜这个小三通在两岸的往来上面一个重要的这个管道那也不要轻易的说要停止它。我们加强我们的自我防御的能力让我们的民主自由的生活方式可以确保这本来就是一个正当性很高的事情所以我们也期待了，就是说中国能够做一个好邻居了。我们从来没有排斥跟中国所谓的打交道了那我们也很愿意跟中国坐下来谈国家机器要适宜没有错，但是当事人必须提出合理的说法跟证据那当年确实是有一些消息跟甚至有一些报道而且有具体的这种说法让我们觉得必须这个政府必须要说清楚嘛那我们的律师也提告了，也希望透过司法能够理清这件事情。那我们现在希望韩市长做的也是一样的情况提出具体的事证，提出他所谓的合理的怀疑的具体的事证，那么能够向司法机关提出告诉，让司法机关能够进行调查，给这个社会大众一个示意。